今天继续为大家分享一个钓鱼技巧。像平常我们钓鱼的时候，八字环也是选用的一个优质八字环，甚至还会加装一个防缠绕的一个太空豆之类的一个东西。但是它依然出现一个缠绕的情况。它出现缠绕的情况呢，是因为我们在普通加铅的时候，只是这样把这个铅给剪下来之后，就这样，不经过任何处理的之后，就这样给裹上去了。可以看到这样裹上去之后，这个铅是开着的，然后它是不规整的，可以看到它是这样的，所以说它在水中会产生一个扰流的现象，也就是说会对这个子线缠绕形成一定的影响。那么为了应对这个问题，咱们可以就是在加铅的时候，率先把这个铅用咱的一个剪刀把它给这样给充分的把它给压扁，像这样使劲给它压扁，先这样把它给压扁之后，把这个多余的压出来的给它修剪一下，然后把我们这个压扁的这一部分把它给剪下来，像这样剪下来之后，我们再去加这个铅，然后这样加的这个铅，它就不会有任何问题了，就是不会产生一个子线缠绕的一个问题。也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，为大家分享更多的钓鱼小技巧。